各位委员午安呢，我是人民民主阵线士林工作站的工作人员呢。那我想我有三个意见，第一个是对于台北市政府过去在审查文字的时候，认为只有所有权人提案才能够进入委员会审议，那如果是国有或私有财产，就需要管理人提报才能够进入委员会审议，否则就只能列册。那我们对于这样子的做法，我们是非常不能够认同的。好，比如说这次士林国小一开始其实只有刚刚萧文杰跟王志安两位提报，那他们就只能够列册，后来是幸好有士林国小也愿意提报，这个士林国有士林国小的这个校方也愿意提报，把这个大会堂跟大会堂提报为古迹，所以我们今天才有这个机会让委员一起来看台北市还有这么古老具有文字特色的地方需要被提报。否则我们之前有伙伴提报故宫做文资，就完全没有办法，他只能够列册，完全没有办法进到这边来进行这样子的讨论了。我觉得文化局这样的做法我们觉得不能够认同。那第二个是在讲说呼应刚刚前面在讲的，士林国小其实是台北地区的第一所小学，那至今已经有超过100年的历史了。那他前身是芝山岩的学堂，那时候只有7个毕业生，后来才搬到山下来成立了这个八芝兰宫学校这样子。那在日治时候，其实士林跟北投的这些小朋友都是到这个学校念书的，所以你在士林一问，非常多的人都是士林国小毕业的。那如果我们从文资，从台北市士林区的整个文资地景来说的时候，士林国小旁边的士林职场，它同样在日治时候的就已经建厂了，它里面的一些厂房也都已经被要求被保留下来。那旁边再走几步路是也建庙200年的神农宫，所以我想可以很清楚看到工业、农业跟教育这三线其实都在走路不超过10分钟的这样子的幅员范围里面。那我们在今年看到柯市长在提士林再生计划的时候，我觉得很遗憾的，他只有讲到第二条中正路，只有讲到士林艺术中心，台北艺术中心在建潭捷运站那边。但是我们认为市政府应该投入更多的资源在台北市士林区里面这些文字的地景。那我觉得倒不是为了观光，而是真的我们要为了这个跟子孙负一个责任，也让我们的子孙能够接续上士林这些过去的历史，让他们对士林的印象不是只有高楼大厦，还有这些校舍、厂房以及庙宇。谢谢。好，谢谢。我们针对这个报告，还有我们三位这个发言的内容，我们委员有没有什么建议？尤其我们在这个现刊的过程。我们现在今年7月27号公布施行哈，29日生效的文资法14条已经修正了，就是说主管机关要定期普查或者是接受个人团体提报由具有古迹历史建筑、纪念建筑跟聚落建筑群价值的内容跟范围，而且要依法定程序审查后列册追踪。第二项说，依前项由个人团体提报者，主管机关要在6个月内办理审议，不能再摆20年了。第三项就是说，依照第一项列册追踪的，主管机关得依17到19条锁定审查程序办理。那我不晓得我们台北市有多少建筑是列册的，如果列册的话，依照新的法是6个月内要办审议，但是我不知道，因为文化部的施行细则还没有修正施行，那我不知道里面有没有针对14条来做一个过渡期间，让各地方政府有列册或中央有列册的，到底要给人家多少时间哈，赶快来审理，那以后就是不可以。今天早上在文化部的书院会讨论到这个问题，就是以后由个人或团体来提报的，如果我们的主管机关认为这个没有价值，不列册追踪的话，到底这个提报的人跟团体，个人跟团体能不能具有利害关系而提起书院？今天早上文化部次长说这个是个大问题。
当然所有的行政法的学者都认为没有利害关系，不过我个人是认为有，哦，要不然我提报半天你都不列册啊，啊你就不列册就不可能在六个月办理审议啊，那我提报了半天有什么用，我都不能救济 哦。那当然行政法的学者大部分是认为说，哦，这利害关系人不得了，如果100个人来提报那不得了，那我100个人都来诉愿，像这样啊，诸如此，这个是文化部应该要去考虑。不过刚刚我们李委员有告诉我说，哎，那我们六个月我们已经列册了怎么办啊，我们文化局会很忙哦，那我们是不是要做多久要赶快来审，不好意思。报告主席，报告各位委员，还有旁边的这个我们的利害关系人。第20条更可怕，因为第20条说，进入第17条至第19条所称之审议程序者，为暂定古迹。这四个字一下去，后面像暂定古迹的这个整个这个各种权利义务都出来了。那所以这个13一直到17、18、19啊，这四条啊，有在第20条呢做了一个。其实蛮总结的一个结论呢，就是我们文字审查委员会啊，那每天大概都要开会了，所以我在这边提醒啊，那当然我们也借这个机会请这个文化局啊，是不是可以呼吁文化部啊，赶快把施行细则弄出来，否则的话，现在因为我们多次出去这个所谓的去会勘现场的时候啊，那这几位包括这几位许多文史工作的朋友们呢、啊。他们都提出类似的一个看法、跟想法、跟讲法。那所以呢，我们真的是拜托这个中央文化部啊，这个其他事情先暂时不要去做，把这个事情先搞定以后再说，否则的话很难哈，很难这个什么让我们这些关心文化资产的这个朋友们呢，他们心服了，因为法律定出来了。那我们文化局也很麻烦。我们文化政策审查委员呢、啊、也很麻烦，那所以这部分呢，我想在这边正好趁这个机会呢，提出了呼吁，拜托文化局呢，能够开始先处理这个事情。我再度的说明啊，我们从3月、5月，甚至那个公告都一再的做这个请求，所以我还是也要拜托大家一起对文化部要做这样子的请命，因为到最后如果都是加诸于这个这个非常非常积极的这个文化局的相关业务同仁，其实相对来讲那个压力更大啊，所以我在这里是公开的呼吁啊，因为我们实际上有做，而且我每一次的会议都把这个列成一项。那刚才跟各位报告在公开的场合，另外当我带着所有同仁亲自跟郑丽君郑部长做一个下午的讨论的时候，这是列第一条，就到现在我们还是没有看到，所以请这个也肯定特别是文化局对这个部分应该是比其他县市会更积极的处理这个部分，但是毕竟我们不是订定相关法规特别是实施细则执行的机关，我们只能不断的请求那所以其实我们这个李委员本身现在也是这个其他县市的政务官，更可以督促这个贵县市就正式的发函，像我们一样正式的做请求可能如果大家都一致的做这样的请求，也会让这个文字局有更大的这个压力，及时的解决我们已经请求了半年以上的这个实施细则必须要订定的问题。好，其他委员有没有意见？我刚刚听那个里长在报告，我很佩服啊。就是说，其实从那几个路线，我们现在对那个历史建筑古迹，我们当然会挂一个牌子说这是什么。可是我觉得，如果以刚刚那样子的范畴，其实我们可以再更积极，就是说，我会有士林区的历史地图。就是有个 heritage trail， 然后大家可以从这个图上，你可以步行啊，或骑脚踏车可以去了解。刚刚有说不只是观光，我觉得对观光也是非常重要，而不是只有去士林夜市。那因此但他刚刚特别提到，就是说到底是要古迹还是要历史建筑啊？我觉得还是要请我们几位有去现刊的
委员可以再提供我们意见，但是我对于那整个系统性的这个很重要。第二个就是你刚刚有提到水郡嘛，其实福德阳郡有一部分哦还可以看得到，有一部分加盖，那这个如果能够再把它建构出来的话，从市民观里那一片其实是非常，我可以说非常壮观的，而且可以把它打开。那因此这个部分可能会列为我们后来比较主动积极的作为啊。以上建议，谢谢。好，谢谢。其他委员，这样的话，就是说刚才那个提报人的抗议，这个要处理。他走了吗？对，主席还有跟委员报告，其实如果看各位的会议资料的第三页，就是我们这次发开会通知单。就有应该是会议资料的对第三页，就有把那个肖先生列在我们的出席者的名单，所以我们并不是用读发的方式来进行。那这边他怎么没有收到呢？李长有收到吗？也没有收到，那怎么会这样？这个，我们这一次没有发给李长，但是那个肖文杰肖先生是，也是提报的。OK， 那提报人没收到，对。当时提报人，我这边补充一下，我们当时的提报人的名称是肖文杰，并没有李长，对，所以可能在对。肖文杰没收到啊。我们是应该是礼拜四的时候发出去的，所以他也许是这个礼拜一收到，因为我们十三号就已经把它开会。这样的，就是说我们幕僚单位跟肖文杰会后跟里长在大部签一下，好不好？就是说我们有作业，那这些误会就不需要发生了，好不好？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还是要跟提报人包括这个王里长，就他们的提报的资料，如果说没有显现呈现在我们的审查的资料里面，我想这个东西可能要去做这个澄清跟确认，好不好？那就是说提报人的部分，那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弥补，或者是说告诉他为什么没有列进来，好不好？或者列了。那第三个就是说，谁可以说明一下？因为刚才讲那个是不是古迹，这比较严重。就是说，如果不是古迹，我也跟大家讲要讲清楚。好，就是说不符合古迹的要件，那是不是委员或者是因为我们在现勘的过程，那都有做这些基本上的一个判断哦。那这个待会要不要具体的先说明？最起码提报人之一那个里长都还在现场。我讲就是说，把这个部分来讲清楚，好不好？那这个部分要不要先提？先请那个召集人，然后王委员，好，因为那时候王委员。那我先来说明一下哈，因为关那个提报人还包括里长提的那个士林的重要性，其实我们都非常了解，区的委员都非常了解，对，还包括李清朗老师。然后，刚才那个肖先生所提到的一则修文的这个重要性，还有一些事情，当时在教育史上重要性，其实我们都非常清楚。那所以呢，我们也认为说，这个士林国小还留下这个校舍是非常的重要。那当天也有委员提议说，我们是不是也可以指定为古迹？好，那事实上我自己也觉得是古迹也是可以。那主要大家为什么后来，比较多的委员决定是历史建筑的原因，是因为它的内部的改变非常的大，因为包括这个讲堂，它现在已经作为那个图书馆，然后中间其实已经修过很多次，那所以呢，它里面其实已经就没有办法知道它以前里面的状态。那那个公会堂也是有同样的情形。那因为我对日式建筑比较熟，所以其实有很多东西其实还是我自己在现场刚刚说啊，从这些地方可以看出它是日治时期的建筑，哪些线脚有什么意义。那所以其实我们是看得出来的，只是因为它的改变的确是蛮大的，然后尤其是外面，大家可以看到它除了那个门廊之外，它其他整个外墙哈，其实都已经是新贴的那个新的建材，然后屋顶也是整个换过，所以大家是在这个原因之下认为说它非常具有历史意义，但是因为建筑的有一些装修改变比较多，那但是它的建筑本体是原有的，这个我也确定。
那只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觉得尤其它是公有建筑，所以它作为历史建筑它还是会被保存，尤其是在一个学校来说的话，它不会因为是历史建筑然后它就把它拆除或者做比较大的改变。那尤其是它现在其实活用得很好，那我们也觉得它作为一个图书馆其实也是不错，那所以它以后如果还是可以这样子活用，我们会觉得比说一定要它再整个改回去，说不定保现在这个现况其实是不错。那里长提到说其实并不是，我们并不是认为说你今天再找个旧的材料把它修回去它就可以变成古迹，尤其是像黑瓦这个东西，因为瓦它最重要的目的还是在保护这个屋顶不要那个漏水。那如果是旧瓦，虽然它在色泽上面跟质感上面可以呈现当时这个建筑的质感，但是呢如果说因为那个屋瓦其实是会裂化，那如果说它已经开始裂化或者现在还没有裂化，但是你修了没多久几年以后它就裂化，其实这样子造成了其他的影响其实也不是很好。所以说这个旧材料要再重复使用的时候其实是要必须要经过检查，但是我当然非常同意这些旧材料应该要留下来，因为它有时候也可以做一些其他的使用。那所以这个地方并不是因为说我们找不到旧材料所以他觉得它不能成为古迹，但是就历史意义来讲我也很肯定它具有这个古迹的意义。所以我们那天其实也有讲到说到底是古迹或者历史建筑，我们也觉得可以提醒大会来讨论，所以只是说那天大多数的委员建议登录历史建筑的比较多，所以呢这个承办单位就依多数来提，但是当天的确也有提作为古迹的这样的意义，因为是公有建筑，所以呢它作为古迹或者历史建筑的影响其实差异并没有很大，只是如果说就士林的人来说他认为说如果作为古迹他觉得更能够受到肯定的话，其实我个人也觉得也可以，因为反正它是一定会保存，所以学校的态度也非常的积极，所以这个部分我个人是觉得可以。因为当时文资法哦，在定有历史建筑登录制度，其实主要是针对私有建筑，就是不希望对私有建筑有太大的影响。那公有建筑的话，其实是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关系，只是说古迹的话，有时候大家会要求你在修建的时候要原有材料、原有工法，那有的时候怕对学校来说造成比较大的负担，是这样子的一个考虑。所以我觉得，因为今天好像学校没有来哈。有来好，那对对，那也许学校部分也可以就这个部分也可以提出你们的意见，那我也可以就教于其他的委员了哈。其实我们那天也有讲到说也可以多听听其他委员的意见，谢谢。好，谢谢王委员给我们非常详细的解说。那校方要听到的朋友看看你们的解释。主席还有在座的所有委员哈，还有我们所谓的先进长官哈，大家好，我是士林国小总务处何主任，就这个案子而言，我学校是站在支持的立场，不管是成为历史建筑或是古迹，我们学校都是非常的就是支持，然后也非常的那个因为我们是等于是管理单位，我们不管后续怎么样的状况，我们都会。就是持续的在把保持这个我们这个历史建物的这个还有就是这两个建物的部分啊，那学校的立场大概就是这样，谢谢。好，谢谢。那我们其他委员针对刚才王委员的解释。主席各位委员以及各位代表大家好，我当天也有去了，那其实就像刚刚王委员已经提过的，后来我们会比较倾向是历史建筑最大的原因其实是基于校方的立场，我想对学校而言作为历史建筑它将来弹性使用的机会会稍微那个弹性比较大，那不管你在利用还有那个在学校教育各方面的推广部分，这个是一个主要的一个考量。好，那另外其实我还蛮赞同刚刚那个王里长在提到的那件事情，其实的确这个区域应该有机会好变成一个历史场域的一个回复或者是一个简单的导览地图之类的这种的一个处理，那这个部分也许可以将来跟学校甚至一起合作好去做一些不管是学校的教育或教案的一个发展的一个
整理，那将来对一般的公众也好，还是对学校也好，都会对整个区域的文史发展有蛮大的一个帮助。因为其实整个的这些历史场域最重要的就是让下一代能够去了解这个地方过去的这个历史，所以也许这个部分未来可以再去发展。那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其实是在对学校的部分，当然这也许不是我们今天讨论的一个核心，但是我们有看到那个学校的校史室有非常多非常多珍贵的资料，那我倒是觉得说也许局内有可能的话，将来可以协助去做一些校史室的这个不管是资料的一个调查，或者是展示的一些整理，然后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区域性的公共文化资产的概念去做一个推广。以上，谢谢。好，谢谢你。我们其他委员有什么建议？我想这个案子如果没有其他的建议，就是说我们是不是这样子？好，来是。那个刚刚听各委员的想法，就是比较历史建物或古迹，历史建物在于使用方便，古迹其实会是觉得它的保存或不反对啦，不反对古迹。那我自己的想法是，使用方便跟它成为古迹有违背吗？那如果有违背，表示古迹它所要保存的强度是更强的，是不是更应该往更好保存它走？因为我会这样提，就是说，既然我们是文资审议，就是等于说要去发展以及创造以及挽回或甚至重建历史建物或是文化古物，而不是只是现有的这个使用方便跟考量。那我刚刚也在跟主任商量说，如果你成为古迹，你在教育上，你在修复上，教育部就是要同意把它变成这个特色的校园这个很重要的东西。那你用现况再来修复它，如果现况是古迹，也是要往这个方向更去发展。因为历史建物是不是它在整修装修上就是可以很不一定要受限制，因为它列册这么久都已经从20年前演变成这样越来越不像了，表示它的这个管理绝对强度是不够的。如果用造册跟历史建物，我只是在提醒说我们很希望更强度的去挽回一些历史上的一些这些遗迹，这样朝更严的或更重建的可能去发展。我表达最后的一些心声，谢谢。好，谢谢。其他委员还能针对这个议题的见解？像现在建筑的技术有很多刚才那个屋外的问题应该防水完整好以后放黑瓦也可以啊，就是外观可以保持，就是我想这个不一定就是旧的屋瓦用所以落实，我想现在的技术应该可以克服还有另外一个当然菜利用的考量有，但是原来的一个刚才的那个图书馆蛮特别的，不是蛮特别，就是一个蛮稀有的，已经台湾很稀有的一个建筑的样式那种空间应该好好保留不一定就是优先再利用那里面就是小朋友就是看书怎么样子，或者那里面的空间的那个特色利用的一个那个使用的方向考虑比较重要，我觉得，所以不一定就是室内就是为了新的那个使用来改掉，我不太赞成这样子。好，谢谢委员。我可以补充说明一下，就说。并不是说因为它要让它的那个强度比较低一点，所以历史建筑然后它可以去改变，是因为它现在已经改变了，就是它现在的室内这个部分其实是已经都是新的装修了，就是所以并不是说以后还可以去把它变更大，不是说历史建筑可以变大，不是这个意思，是说既然它现在已经改变了，所以大家会认为可能历史建筑是比较适合。然后刚刚讲到像清水国小，它的那个建筑的状况保存原来的状况其实是比这边程度是要比较多，保存的部分是比较多了。但是我自己觉得如果它指定为古迹的原因是因为它对士林非常重要，就是它在历史意义上面的重要性，并不是因为说好我们今天不愿意用比较高的强度去保存它，不是这个意思。那因为它现在尤其是像那个有些外墙的那些材料啊，其实都已经加了很多新材料，所以你只是说不管是历史建筑或者古迹，你都是尽可能去保存它现在的价值，
只是它的现况来说它是这个样。但是我其实真的不反对，或者说我觉得它对那个士林来讲的确是非常重要，尤其是今天那个里长有这样说的话，那我觉得现在我们也很重视历史场域这样一件事情，所以其实里长也可以提案，就像刚刚很多委员都觉得应该要把历史士林的整个过去的这种历史场域的，尤其是包括水的部分，因为其实我知道公会堂跟水也是有关系，它为什么在那个地点也是跟水有关系，所以就算我们不能够恢复，但是至少我们可以有一个水郡的地图，水的地图，至少让大家知道说A40是怎么发展起来的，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们都非常肯定，然后我觉得也可以去提案。所以如果说今天我其实真的觉得公有建筑古迹跟历史建筑这个影响并没有真的那么大了，所以如果说大家觉得，我觉得既然士林的人觉得非常希望说它是有古迹的价值，我自己觉得也是同意。好，其他委员来，谢老师要说之后。是，我们提供一个浅见哈，就是这两个案子呢，可不可以分一下哈？前面的那个呢，就是因为它新建的是1916年，今年刚好100年嘛哈，新建的这个校舍。我是觉得就它的历史跟它的稀有性，严管的这个门窗哦，我想可以强化一下，地方也这么要求，叫古迹。那后面的那个公会堂就叫立建，因为前面这个虽然它专案小组里面有的讲说，那个里面的那个屋架哦，已经改为钢构架，这是它最大的一个改变了。不过那个风貌，我是觉得外向这个一些那个风貌还是那个原来的历史价值还是存在，所以我是建议可不可以就是说，士林国小就是这个，对，这个就把它当古迹，那后面那个公会堂那个就把它当成这个立柱，图书馆吧，好，图书馆来当古迹，非常非常感谢。那其他的委员。我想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嘛，就是说为什么从刚才这个提报人包含里长的这些意见甚至抗议，我们都要能够来处理，因为三方面都愿意来促成，那就不需要有造成这个不必要的误会，所以从刚才第一段的这些相关的抗议都不需要能够会后能妥善处理。那如果说这个按照这个王委员这个实际召集的状况，那我们当然也在理想跟实务上都有考量到。那虽然就是说立建跟这个古迹在未来的这些相关的这个严谨性并没有太大的差别，那但是就是说，因为它确实如最后新教授提到的，就是说在它的历史的意义呢，士林地区的期待跟它的这个特殊的这个。的价值性，也许这样是可以接受的，就是说我们针对实际的这个状况跟未来双方三方能够合作发展，我们是还是照刚才这样结论看这个召集人这样可不可以，比如说图书馆部分啊，我们还是建议把它登录为这个古迹，那这个中山堂的部分啊，还是维持在原来的历史建筑，好不好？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这是一个很好的这个案例，就是双方大家三方促成的一个案例嘛。那我们也非常感谢地方人士的热心，但是呢，也更感谢就是说这个士林国小，那么在这个机关的这个主管立场都能够愿意促成。好，那这个在学校对未来的教育，其实它的意义也很大。所以我就说，未来即使在这个相关，我看就是说是经费的部分。但是就是说在这个文资会跟市政府的支持下面，它会有一个依据，该怎么样的一个支持，那如果经费能够突破，那其实我们最难的就是大家的力量，就是说在这个内心发出来愿意来推动文化资产保存的力量，那这个都集结在一起，所以我觉得蛮好。那就是说大家没意见的话，我们是不是就是说照这个部分这样来通过，那登录的理由就是登录的理由，大家也都没有意见嘛，哦，那如果这个案子可以的话，来召集人。登录理由可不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建议哈？就是那个登录理由的部分，其实大部分没有问题的。然后那个挂号
后改称，我觉得那张是不要挂号，就直接逗点，然后写说后改那个后改称为，或者说后改为，然后这个什么两个学校，就是不要挂号拿掉。然后下面的部分哈，第二点的部分就是门柱的部分，我觉得字迹虽经过性的那句也可以拿掉，就说它是为学校的重要史迹文物就可以了，因为其他那个修改的那个部分并不多，是，所以这句可以拿掉，就小的修改。好，谢谢。哎，我想刚刚主席的结论哈，好像因为在场都没发言啊，这个好像下降的结论有点奇怪。哎，那因为现场的委员都是支持。历史建筑，现场去过现场的人啊，这个他现在表达鼓励的就有一位啊，他用这样的结论来当结论，好像有点问题。所以我请教大家。所以我觉得如果没有发言，当然就要采取投票方式。嗯。啊，因为我们也投票支持嘛，就是没有啊。那然后呢，这个案子一定要看来，如果这样的话，就要不要分为两个？啊，不会只有一个了啊，就是一个是士林国小图书馆。或是讲堂哈，这个如果要提升到古迹的话，可能就不叫士林国小图书馆，可能要到100名的讲法的话，就要到公会堂啊，不要到讲堂的城市，就是士林那什么巴斯兰国小什么巴斯兰公学校哈，这个讲堂可能要这样来讲哈。啊，如果那当然，另外那个中山堂的意义在哪里呢？是在公，但涉及到后面取名的问题。可能是公会士林公会堂，还是要放到士林国小等等，这我想还有很多细节要讨论啊。这个所以可能的方式呢，我第一是分成两个重新再讨论啊。那没办法，如果因为在场可能都没发言，不晓得倾向于哪一方面啊，到底是古迹好还是历史建筑好，那因为刚发言是两票是历史建筑，一票是古迹，这个要下刚刚讲的结论有点麻烦。所以这个我要澄清一下，我们游戏有游戏的规则。对，刚才我问完以后，有请教各位委员还没有意见，那大家都没有发言，我在尝试做这些建议。可是如果说你要讲说主席是因为两票，那就做这样发言，那我必须要讲，我们游戏规则要理清。我有做这样的一个请教，你也没有要发言，他也没有发言，我做这个建议。那如果说你现在有要发言，那我也尊重。但是你不能够说主席是这样干的，好不好？就我很认真在干，我永远要认真在干，好不好？我想就是今天有一位没有到场的委员，他其实当天就是觉得可以指定为父亲，所以其实我也是代表，就是有一些委员今天没有办法出席，那所以其实可能赞成古迹的人比那个名委员所想的要多一点，只是因为大家觉得可能可以，就没有再特别提。我对这个就是这个分开两个案子也好，或者说这个古迹或历建，这个都基本上都支持，但是一定要提醒校方啊，因为指定古迹之后是更重要的部分啊。那毕竟文化局我们只能督促各位啊做这个协助各位做这个工作，那拜托各位一定要承担啊！今天如果最后我们的决定是古迹，因为我们看到，比如说建成国中，我们用尽各种办法，这个请求他们一定要积极处理，这么重要的台北市的古迹，可是事实上还是治安难题啊！所以大家很开心，在里长或提报人这个，还有这个校方都很愿意去承担这一切，可是这不是一时。这是永远的，那一旦被指定了，就是时时刻刻都需要各位卯足全力，来去捍卫他的这个身份，还有后续的这个处理。那我是很希望校方必须要再公开做这样的这个承诺，不是只是说我们希望它变成古迹，因为我们实际上面临的就是主管机关不只是界定他的身份，还要照顾他的未来。我想就是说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如果按照刚才这样的一个发言，因为今天
到李委员这样讲，其实也有道理，就是说他也是事发突然，我们原来准备的方向，刚才的这样的一个建议的方向，如果大家就是不能够完全接受，那我们事缓则圆。我们这个案子就是说，如果大家同意，还是讲大家同意，我们把它分成两个案子，好吧？就是说这我们当然一定要尊重，但我还是要回头讲，这文字委员会当然是专业，那还是大家能够有这样的共识。如果大家不反对，就照李委员刚刚讲的，我们把它分两个案子，那第一个案子，我们将来可能是朝向有古迹的可能来做讨论的方向，好不好？那第二个案子还是维持这个部分，那分两个案子来处理，就历史建筑的部分，好不好？这样的话，那李委员这样应该可以吧？好，那就是说，但是刚才讲的话，就是说，如果这个一旦界定，不管是古迹或历史建物，那不能够是压到学校身上，也不能够压在这个地方身上，当然就市政府要负全责。哦，就是说，所以我刚才讲的就是说，因为大家只要愿意去承担有这样的一个付出的力量，那在资源上的一个调配，当然就是市政府的责任。你不能说，哎，你要不到是你的责任，那就没，大家永远不会想到这些事情。我讲这个可能必须要澄清一点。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就再缓一缓。那但是幕僚单位把这些相关的资料，那也跟这个王召集人再请教一下。如果说要有主题的方向，我们今天可以决定啊。但是大部分的人都认为是可以接受这个主题。可是李委员说主席没有那个吗？我们一定要尊重，缓一下，好不好？就说为了未来，因为这个委员会，在我的感觉了，他是要走长走远，为了一时也没有什么好处，好吧？就说大家还是都能够这个开诚布公啊。刚刚那个明老师有另外一个建议，就是是不是用投票的方式？对，他是选择，他是对决定方式有意见，不是说要再。他只是说投票，那我们就看看，就是这个讲堂部分认为他不去古迹的是谁，这样。讲堂部分。因为抱歉，主席，因为我的看法就是到现场，里面讲的比较实在。对。那我会尊重去做现场的，因为现场看过，我没看过的，我只能就他的现在手上的资料去看。啊，有些是历史方面的，啊，当然有些是实物建筑方面的。但就建筑物上面来看，确实有变更的，有被改变的很多的状况，就是下面就会来讲这个事情。啊，但是就这个立场来举例了。但因为其他委员也没侧面，但因为现在给我们的是写这张表嘛，那如果我写下去，那答案跟你不一样，跟主席的结论不一样，那怎么办呢？就是到时候这个上面都会。做结论的时候，这上面都有每个委员的意见嘛，对不对？他那写出来，万一跟主席的结论不一样，那怎么办？我不晓得这个算不算投票了啊？这点好办了，就是说我们出席这么多委员，如果说只有少数不一样，这本来就是委员会的呈现，没错。那但是就是说刚才讲的部分，就初步建议，它会是一个共识决的方向，那这个无妨。大家都知道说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共识决以后还是有一两位他会有意见，但如果说我们十位将来这个写出来意见是八位就是跟我完全不一样，那就不叫共识决了，那就主席就带有问题了。所以我刚才有特别请教，就是说按照这样的情形呢，大家还没有意见才做一个共识决。那如果说您认为说，哎，如果说今天这样共识决方式，那写出来有没有不同的地方？我觉得还好，好吧，来。老板医生，主席各位委员好，今天实际上我本来不太想发言，为什么？你要我这个决定哪个是历史建，哪个是古迹，我都很困难。这原因在什么呢？这个文化资产保存法修订，今年七月二十七号公布，但是问题，这个文化资产保存法本来是我接受文资局做一些草案，但是我的草案提到我们。这个立法院修改了，我自己看的都是面目全非。本来我们文化资产保存法1971年公布，然后2005年有修正以后就增加了一个历史建筑，这个历史建筑增加出来就莫名其妙。那算是参考日本因为这个八地震以后，它增加一个历史建筑，但历史
历史建筑在日本的定义跟我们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所以那主管单位也不一样。好了，我们今年这个修法公布以后，更讶异的，除了历史建筑，又增加史迹，又增加了所谓的纪念建筑，怎么区分？本来我们想把这修法一起回归到世界遗产，世界遗产只有三项，一个是 monument， 就是古迹，他没有再说 monument 在顺分顺，没有。第二个是 group of buildings， group of buildings 是具建筑物群，我们这边把它翻成聚落，根本上完全是两回事。好了，再一个 site， 这 site 包括考古遗址，包括文化景观，包括很多很多东西，这都在，都可以分得很清楚。但我们文化资产保护法分不清楚，所以既然立法院通过了，所以现在文字局并不是没有通过。我这几天接到文字局的电话，他要把九月、十月的时间都空出来，他有非常密集的会议要开，就讨论执法。所以像这个执法。这个个人办法都要依据本法来修订。那我们过去历史建筑、过去古迹已经分的是不太清楚，现在又增加史迹，又增加这个纪念建筑，怎么去分？它的执法都还没出来。那也许我们看了，哎，这个好像是应该是刚刚讲历史的纪念性价值很高，变成纪念性建筑吗？不晓得。所以我个人看法，事实上它已经有，我们今天讨论。结果大家都尊重他有这个文化资产价值，那既然有文化资产价值，他什么样身份并不是很重要。本来在2005年的法制，他历史建筑跟古迹之所以不同，是古迹有法则，历史建筑没有法则，它是用奖励性的。所以历史建筑我们是用登录，登录是由下而上，老百姓提供来登录，指定是由上而下，我们就认为它非常重要，一定要定。所以古迹的奖励的条件也好，或者法则也好，非常严苛。但是历史建筑没有那么严苛，但是没有那么严苛，并不是说我们就可以，哦，我要再利用就乱弄，也不是这个意思。所以在这里面的话，在新法修订的话，历史建筑也有法则，我们就担心怎么去法，因为它是自动申请来登录的。那我们它既然登录。照理讲，登录它可以随时撤销的，好像所以这些法理的我们现在都搞不太清楚，所以我想是否还是刚刚主席才是说能够缓一，我想文字局到这两个月会把一些相关的执法把它修订出来，不管我们不晓得没法预期它修订的更清楚，那至少它会对古迹立建或者这个史迹或者是纪念用它有更明确的一些定义，然后我们再来做决定。其他委员还有没有建议？有没有？如果没有的话，我再次尝试做个建议，我们就是缓议一下，好不好？就是说，事缓则圆，让大家再充分的思考。我们幕僚单位也根据地方的这些意见，我们再详细的会诊。再来就是刚才讲的，他们当时也有一些意见，如果真的希望列进来，让委员来考量，我想也是一个机会，好不好？如果可以的话。是不是可以这样子，就先分两个案子，好不好？那个第一个案子可能就是考量这个古迹的可能性，好吧？来，请方委员。那个主席各位委员大家好哈，我觉得因为公会堂就是这个应该说中山堂原来是公会堂，虽然其实跟国小其实本来就是分开的，所以我非常呼吁刚才米委员所提到，其实分开讨论。那可是关于就是那个公会堂的落成的时间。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委员现在所提的时间可能都偏保守，那这个部分不晓得国小是不是可以补充，还是国小因为本来就不是你们，因为公会堂不属于国小，所以你们手边的资料并不是很齐全。那我建议可能请文化局这一边针对于公会堂，因为公会堂的研究最近其实是有的，所以是不是可以从那个最近的研究里面把士林公会堂的年代再更确认一点，因为我觉得一定比1946年早很多。好，那它的时间其实可能跟就是那个现在的这个图书馆原来是讲堂嘛，他们的年代可能相距不会太远，因为他们在建筑形式上面其实相对来讲都还是比较接近一点的。那我觉得这个会影响到他接下来就是可能文字身份的那个价值的认定的这个部分，所以希望能够再补充一下，谢谢。好，谢谢。反正这个都列进去，好啊，就是说，如果大家都不反对的话，那就变换一下。下一个。
审议案是历史建筑南菜园日式宿舍群文化资产价值审查案。案由历史建筑南菜园日式宿舍文化资产价值审查案提请审议，那依据是文字法第十七条跟古迹指定及废止审查办法。那整个案子是台银这边是台湾银行所管有的前南菜园日式宿舍区，那共有三处的双拼的建物为历史建筑，然后两处的双拼建物为古迹，那是在我们民国1995年的时候就已经公告了。那台湾银行委托财团法人成大基金会办理了这一处的修复再利用计划。认为该区建筑物属于同一时期建造，那又参照当时建物文资鉴定会刊的记录，那会刊中多数委员认为五处的建物皆具备有古迹的条件，所以台银认为为了再利用前南菜园日式宿舍全区活化再利用跟维持整体的氛围，所以在今年的7月12号提出了历史建筑提升为古迹的一个申请。以下是那个相关资料，那请委员参看哈。那土地使用分区是在第三种住宅区跟那个商业区。那登录为历史建筑的有孤岭街81巷6号、8号，然后南昌路2段。2巷6号、8号跟10号、12号。那古迹的部分，就是今年刚刚失火的那个81巷4号，那南昌路2段2巷2号跟4号。那文化局在今年八月十号哈，由那个王慧君老师担任召集人，还有委员薛老师，然后杨仁江老师、王维洲跟李斌老师哈。那组成了一个专案小组办理现刊，那会刊的结论是本案台湾银行管有的历史建筑南菜园日式宿舍区文化资产价值审查专案小组的会刊意见哈，然后续送本委员会供审议参考。那会刊的记录请委员参看那个书面资料。那这边就摘录专案小组委员意见哈如下哈。第一是本历史建筑群与古迹同一群日式宿舍，建筑内部保有日式装修精美做法，包括栏间、床之间、天花等，呈现出高等官舍的特色。那在于后续的活用上哈，古迹较历史建筑更容易执行哈。10年前的状况跟现在有所不同，因此可以重新检讨古迹的价值。那也有委员认为本案建议登录为聚落建筑群哈，是依据新修订的文字法第40条规定啊，新修的那个文字法的规定哈，然后之后可以依据那个文字法40条规定哈，划定建筑聚落群保存及再发展计划，编定为保存用地，然后可以依土地税减免相关的办法减征哈。50%或全部。那原指定的古迹跟历建哈，应提到文字委员会再重新检讨。那鉴于所有的建物跟价值一致哈，且建筑的规格跟全区都在台北市区内哈，建议全数的建物一致看待，指定为古迹。那新的文字法也有聚落建筑群，所以也有委员认为是两种身份都可以一起的哈。那所有权人会再利用故指定立建为古迹，以降低地价税，唯如指定古迹是其他目的的手段，实在是不太适当哈。那可是因为文字法修正通过后，有全面检讨文字身份的一个要求哈，所以这一次的会刊其实有它的正当性哈。那同意指定为古迹，那另外后续等一下会再跟委员报告哈，就是。8月4号，就是这个地区的其中一栋古迹哈，81巷4号，发生了火灾哈。那火灾是发生在当中午大约12点的时候，那台湾银行跟那个消防局有通报文化局，那文化局就紧急依据古迹历史建筑重大灾害应变处理办法哈，那邀集米老师跟蔡云良老师哈，组成那个应变小组，然后到现场做一个会刊。
那会刊的结论大致是以下哈，台湾银行正在进行的钢棚架保护工程哦，需立即停工，等候火灾鉴定报告。那围篱内先拉封锁线，避免外冷侵入。那台湾银行应尽速启动损害调查报告，并提修复计划设文化局审议。那请本府的消防局协助提供相关的鉴定报告资料。那台银就是依据文字法27条哈，在9月2号。灾后30天内就提了一个抢修计划到文化局来审查。那我们今天早上也针对这个抢修计划做了一个审查。那等一下会就审查部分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报告。那这个部分我们先回到刚刚那个利建的部分。利建然后提升为古迹，那这个是文化资产评估报告的部分哈。那所有权人保存意愿就是当然希望是指定为古迹。那它的整个建物的总面积是706平方公尺，那坐落基地其实也有2640几的平方公尺。那整个的影响评估就是指定古迹它在税负上是可以比较低之外哈，那其实南菜园日式宿舍群全区建筑可以呈现群体的日式宿舍的景观哈，作为一个都市发展一个重要的历史见证。那如果说登录为聚落建筑群或利建的话，除了在税负上比较没有古迹这么优惠的话哈，那后续的那个再利用民间投入可能意愿就没有。